各位线顶的听众朋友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《做工人拍克速度》，我是主持人美玲。讲趣味的台语，做趣味的代志。搞怪囡仔故是做工人工作室制作的全新单元。今仔日要讲的是咱白长仔公主第一集。伫节目开始之前，甲大家提醒，手机爱甲关起来，唔通影响到别人。手机关起来是要安怎听？哦，毋是咧看电影吼。好，手机较开较大声咧，有趣味的，楼顶招楼骹，大家做伙听。古早有一个美丽的国家，虽然毋是介好业，嘛袂讲足善车，因为这个国家的国王有好好啊在做代志，所以百姓的生活过了算是袂歹。国王甲王后因翁仔某感情真好，毋过因的查某囝打出世无偌久，王后就破病过身啊。国王虽然真艰苦，毋过看到这个拄出世的公主，甲因阿母同款，皮肤白白，目睭大蕊，有够高水。伊就真疼惜这个水当当的查某囝。公主自细汉就足妖怪，看到食的就会伸手，物件撒咧就喂喙会窒。所以伊要毋捌代志，拄会晓行的时，就知影倒紧真歹步，蜡烛无好食，迄椅卡无滋味。伊3岁的时阵，人佫感觉伊足古锥，有啥物好食物就拢摕互伊，看伊食甲遐有滋味，大家嘛感觉欢喜。毋过伊实在伤夭财，到伊5岁的时，大家若看到伊，就爱赶紧甲食的物件藏起来，袂输去拄着枵死鬼。伫即个国家，咱人一般若烧借问，拢会问讲。你食饱未？毋过，若是拄着公主，就无人会安尼甲伊挨说住，因为大家拢知影，伊永远食袂饱。加早伊拢食袂大箍，瘦肥巴，皮肤佫白苍苍，所以人拢开始称呼伊是白长仔公主。白长仔公主真活泼。嘛有人感觉伊足贱，伊毋若真兴食，佫有2个歹习惯。第一个歹习惯就是伊足爱共锁门，这个习惯是安怎来的？有一天迄厨房的惊伊偷食，甲门锁起来。白长仔公主伫外口弄门弄10分钟，人就走啊。厨房的总铺甲骹手想讲伊放弃赞哦！想袂到料理做好，却毋知去互谁锁伫厨房内面，无法度出去。国王一个人戆戆坐伫餐厅，巴肚枵甲单雷公，伫遐想讲今仔日暗顿哪会还袂穿好势。这时公主伊家己煞走去洗牙齿食鸡排，佮配珍珠奶茶。第2个歹习惯就是伊手足贱，伊足爱乌白杀别人的宝贝物仔来耍。毋那安尼，伊定定耍咧，物件佫乌白蛋，迄人的宝贝物仔呢？有一摆，白长仔公主走去街乱踅，管区的派2个警察伫甲保护。伊看到警察的裤袋放一副手铐，感觉好奇，就甲叫来耍。警察看公主甲手铐摕悬，哪笑哪伫遐跳舞，看起来实在有够高水。想袂到伊一个戆神，白长仔公主煞毋知走倒去，因为安尼，迄2个警察去互主管骂甲臭头。佫较凄惨的是，迄天下晡，迄个警察去掠贼头，约1000公尺了后，总算是掠到人。这时，才发现手铐互白长仔公主借去耍，煞无害伊。
拄掠到的贼头，佮去走去，实在有够衰。迄天要暗的时，有一个生理人，打拄收好势，赶紧要转去放尿。赶到厝，锁匙摕出来，煞看到因兜大门的锁顶头加锁一副手铐。迄天，规条街仔的人拢听到有人伫遐大声喊讲：“我要放尿，我要放尿啦！”日子过了真紧，白苍仔公主一天一天啊大汉，面膜啊嘛愈来愈水，愈来愈亲像因阿母。要毋过，甲因阿母无共的是，伊煞愈来愈贱。虽望伊规工伫遐变鬼变怪，造成别人的困扰，毋过水姑娘啊生性就较占命，逐摆若无啥物代志出来，只要伊喙舌吐一个，目睭捏一个，笑笑啊讲：“歹势啦！”看到伊迄古水的笑面，就无人会甲伊计较。一直到伊14岁的时阵，伊的卖种业竟然有超过180万的 fans， 全世界嘛敢若外国的一个天团，叫做炸弹少女团的，比白苍仔公主加20万的 fans 尔。虽然伊遮尔受欢迎，毋过国王煞有淡薄仔烦恼。唉，这个白苍仔公主吼，伤活泼，公主毋着爱较有气质的。是讲也无怪啦，因老母早早就过身，我上班阁足无闲，定定放伊一个世界拍拍走，才会变甲袂输野马咧。袂使，搁安尼落去，我真正会甲伊生歹去。不如我搁来带一个，有一个时段对伫身躯边角角，应该是会较好哩。国王甲手伸入去伊的裤袋啊，伫遐拉咧拉咧，甲伊的巴拉白手机啊吟出来，年册才新推出，上新上大机的迄支。伊甲手机啊撕开，点入去婚姻小改的网站，申请一个口座，就开始要写伊的个人资料。迄时，伊看到网页边仔显示的统计。本网站配对上得人意爱的头路，头名工程师，第2名公务人员。国王心内就在想讲，迄个工程师吼，高科技，迄我毋捌。毋过我嘛算是一个公务人员啊，应该有机会啦。想想的。伊就伫个人资料的职业栏输入国王这个职业，刷落伊阁伫手机仔内面找到一张伊18年前的相片，传起哩。资料拢传好势，送出去，想讲，补遮久，要叫人甲伊传一个秘录。这时，手机啊叮一声。发来配对成功的通知，过来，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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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迄声音煞一直叫袂掂，伊赶紧甲手机啊摕起来看，哇，不得了，竟然有400-500个查某会员对伊有兴趣。伊甲迄寡配对的资料点开来看，头一位就看到一个穿乌色蓬裙。妆画了真水，看起来足欠卡的查某人。迄个查某人的自我小解，搭真济伊世界旅行、食高级料理的相片，佮讲伊捌真济大头家，真敖投资，趁足济钱。但已经30多岁啊，想要找一个认真对待伊，会使斗阵过一世人的翁婿。落尾，佮写一条：
真正有心，才甲我联络。若是想要耍耍的准拄煞的，劳烦你去找别人。国王看到真介意，遮尔啊欠卡的查某人，一定会当做白苍啊公主的好带头。想到这，伊就赶紧找我有兴趣迄粒刺柳甲刺落，准备要约这个穿乌色蓬裙的查某人出来见面。经过981点钟，因就结婚了。这个新的王后，人足有礼貌，气质真好。毋过，迄拢是假出来的。其实，伊少年的时阵，在替乌道做仙人跳，年岁较大了后，就去做诈骗集团的成员。后来集团去互抄去，伊走了紧，无去互抓着。毋过，煞去互通缉，伊就想要换一个所在发展。这时，拄好看到国王想要娶某的梦夜，迄张相片戆面啊戆面，看起来就敢若足好讲的潘啊。伊随就甲点一个爱心，刷落就是咱进前讲的，因就顺利结婚啊。虽讲是拄结婚，毋过国王无占用王后伤济时间，毋是伊无动头，真正是国王的工课真济。真无用。国王拜托这个打娶入门的王后，亲身去嫁白苍啊公主。王后心内在想：哈，你叫我去嫁公主，我干那要伫诈骗集团嫁菜鸟啊，安怎讲骗呢？翻头阁想讲，嘛是会使啦。我遮尔巧，乌白纸嘛应该准会过。就算是我咧服务互我骗的客户好啊，就安尼甲工课印落来。头一回上课 ，Lesson 1教礼仪。若要做一个淑女，不管是徛咧、坐咧，甚至是咧区便所的时，拢爱展现出你的气质。区便所也无人看啊，敢袂当放较轻松呢？点起，淑女随时拢爱100%的完美。佮再讲，你哪会知影区便所都无人会看？啊，若万不义有人在看咧，迄著变态啊！迄若叫我拄着吼，著叫人甲伊拖去拍拍咧，才等入去便所枪雕。点起。淑女袂使使用暴力 ，World Peace。做一个淑女，随时拢爱有气质，爱面啊笑笑，毋则对。啊你若是闭结呢，你敢笑会出来？点起，点起，点起！各位听众，因为王后的血压伤悬，无法度去煞落演。我看时间嘛差不多啊，无咱今仔日的节目就先到这。感谢大家收听咱搞怪囡仔故白苍啊公主。这个故事是由咱做工人工作室制作，编剧贾雄，演出美玲，音乐甲影片鸟豆。字幕甲校对，真因翁。今仔日的故事听了，若感觉有趣味，爱甲阮持赞、注文、斗宣传哦。努力，再会。